盘点吃播极速版，快得令人眼花缭乱。挑战最快速度吃鸡翅。小哥哥来挑战最快吃鸡翅了，你觉得速度如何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今天吃鸡蛋。小姐姐吃鸡蛋，这也是厉害了，真是百看不厌呢。这粗粗的大血肠，对于东北小媳妇来说，可完全不在话下。挺多的，好吃。哎呀，就那么一点儿。对于大家来说，面条都是用来吃的，而这位小姐姐却是在喝面，这样喝完全也是不在话下。大鸡腿。吴小妮吃鸡腿，几秒间这几个鸡腿就荡然无存了。